烧伤防血，看颜色也比较暗，是吧？最近这个感冒咳嗽的又多了，这个尤其是嗓子疼啊、咳嗽，你们都可以扎一下这个烧伤，也比较简单，可以多放一点，是肺经的警穴，有非常好的清肺热的作用。所以它治咽喉疼痛啊，咽喉疼痛我们属于炎症上火，给它清热。辛辣的、油炸的都得少吃，听到吗？挺疼的。